Zaczynamy. Na pana zdjęcia, kanał nasz. OK，
肝细胞膜只是一个子双层，它的物质进出都会有困扰，那更不要讲说细胞膜啊、哦，它搞了两次，也就是说它的离子总共用了四层，对不对？这绝对会造成物质进出上面莫大的困扰。那所以细胞核的表面呢，我们就看到了有一些非常大的，又明显，但是在电子显微镜底下更清楚，那运输的管道啊、哦，我们把这个管道呢就称之为叫做核孔，然后核孔上面呢，它其实是用一些特殊蛋白，一般我们就笼统的把它叫做核孔蛋白。那两层膜之间呢，有一个物质交流的出入口 ，OK， 就是细胞核内跟细胞核外物质交流的主要出入口。细胞核内部呢，在一般细胞不分裂的情况之下，你很有可能可以看到细胞核里面呢，它自己在某一些地方会有一个一个的、哦、球形、哦、但你看到的是平面，那事实上它是立体的、哦、会看到一颗一颗球形的这个构造，这种东西呢，我们把它称之为核仁，而把细胞核核仁以外的其他的地方的物质，通通叫做核质。这样、哦、所以你们以前画那个细胞可能很简单，就是一个细胞膜、细胞质，然后细胞核一颗、哦。所以我现在给你的细节是说，细胞膜、细胞质、细胞核，在细胞核里面，在细胞不分裂、哦、主要是着重看它自己生长的时期呢，你还可以在细胞核里面看到一些颗粒，而且不一定要染色哦。有一些细胞，甚至于你只要显微镜的使用的技巧够的话，你很有可能还可以看到。好，所以整个细胞核当中，这个构造上的基本的特色，就是你我们还可以看得出来的哦，就是呢，它有两层膜哦，外面叫外膜，里面叫内膜，内外膜之间的运输的管道叫核孔。细胞核内分成两个区域，叫核仁跟核质。核仁跟核质之间，我这边当然画出一个很清楚的界限，但事实上这两个地方纯粹是因为它组成的化学成分不同，让你肉眼上以为它之间有一个界限，就有点像蛋黄跟蛋白，听懂吗？那只是成分上面的不同，其实它们之间啊的物质其实交流上很方便，没有明显的障碍在。这样看好，那、啊、因为我们一般画还是把那个轮廓给画出来。那为什么会有成分上面的不同呢？原来核质当中最主要的成分是谁？核质当中最主要就是。主要的组成，就是你所熟悉的染色体，对吧？好，好，所以这地方先打岔，回过头去谈一下染色体。好，细胞核里面遗传物质基本上呢，平常长这个样子。你可以把这个东西称之为这个东西称之为染色体。或称为叫染色质，因为今天是谈细胞，这里有一个名称上的问题，哦、我的话延后面再来讨论、哦。它的特色就是说，细胞核里面的遗传物质，它不是一个单纯的 DNA 而已，细胞核里面的 DNA 基本上呢，它会去跟一种蛋白质结合在一起，就是这些颗粒，它被称为。蛋白，哦，而罗素的说法叫组织蛋白。所以现在的状况是，如果我的拳头代表的是那一颗蛋白的话 ，DNA， 啊、哦、，DNA 其实它是围绕在这样一颗一颗的主蛋白上面，大致上差不多将近两圈，每一颗主蛋白，啊、哦，每一颗主蛋白会有 DNA 绕在它上面。那绕的那个长度、哦、接近两圈，啊、哦，细节以后你们还会再学到，这样看哈、哦。好，那你绕完之后，因为其实这蛋白质，当然蛋白质的分子量本身不小，可是 DNA 会更长，所以现在的问题来了，你要绕一颗当然不够，所以呢，我用一模一样的蛋白质隔一个距离之后再来一颗，
然后呢 ，DNA 还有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继续再往下延伸下去，再绕下去。所以你现在看到的就是一长串 DNA 绕着主蛋白的状态。所以通常我们会把这个东西啊、可以叫染色体啊、然后一般你们以前画那个染色体，以前画染色体不是都画成？对，解说式的说法里面染色体都画这样子。那这个我们之后再来这个地方做详细讨论。所以你先知道一件事情，有细胞核的生物，它的 DNA 不是以单纯的 DNA 的状态存在，有很多可以推测的理由啊、哦，让我们发现，你让 DNA 现在白色这条线条，啊、哦，白色这条线条，你把它放大，就是 DNA 那个双股螺旋的细节。好，那你现在把这个双股螺旋呢，就很笼统的把它看成是一条白色线，然后我们就让这条双股螺旋去缠绕在主蛋白上面，然后一直反复穿下去，所以这个几乎是没有办法输出完的。Okay, 所以这个就是平常细胞核当中啊、遗传物质的基本状态。那这边可以接受吗？好，所以这些东西基本上就放在核子当中。以你身上非生殖细胞来说，那些皮肤细胞、肌肉细胞，它们的细胞质当中会有几条这样的染色体？会有几条？16啊。那这种东西，啊、哦，在你身上绝大多数的细胞里面，热量值的构造总共会有46条。那然后代表的是23对，这可以跟以前连起来了哈。OK 哈，好，所以接下来的问题，还记得这个架构吗？先写在旁边，这样比较好对比一下。当 DNA 要使用的时候，它要先透过一道手续，就是 RNA。那所以，因为现在有一个很大的困扰。这样的遗传物质染色体，它的长度非常非常的大，我们用了2道障碍来去保护它，让它集中在这个空间里面。所以刚刚讲用了2层膜，应该可以合理的推测是为了要保护遗传物质，啊，这个理由可以接受。可是接下来的问题是在这个地方，我表现生命的场所是的，表现生命现象的场所是在细胞质，然后我的遗传的源头。控制的核心却是在细胞核，然后我要去控制生命现象，有一个很重要的成分叫做蛋白质，所以现在困扰的来了，就是一旦我想要把遗传用出来的时候，我势必啊、得用某一种方法让遗传有机会走出细胞核，我才能够在细胞质当中把这些生命现象展现出来。啊、现在的难点困难点在这个地方，对啊、我用一个非常好的保护的方式，把那个遗传物质保护在这个地方。偏偏我要执行遗传的各项工作的时候，最终还是要回到那个细胞子里面去，所以这2道障碍绝对是一个很麻烦的问题。好，所以怎么去解决呢？解决的方法就是说，因为我们总共有46条染色体，代表的是23对。23对的意思是什么？23对的意思就是，如果用一个比较笼统的观点来讲的话，身为一个人，你总共需要有23种 DNA。或23种染色体，怎么样？那每一种染色体都是一对，啊、哦，以成对的方式存在。好，然后接下来目前估计，身为人类，你大概需要23000个基因。作为一个人类，要做出一个人，你起码要拥有23000种以上的基因。啊、哦，实际的数目还在估计当中，这还没有真正被算出来。哦、所以我们取一个最低限度、哦、假设它是23000的话，那这23000种基因要放在23种染色体上面，所以用平均来说的话，也就是说你的细胞核里面的每一条 DNA 平均而言，它可能需要携带10000个左右的基因，这样可够吗？好，所以 DNA 其实会很长的原因在于它是一个很长的录音带，然后这个录音带里面呢，要录非常多首歌，所以你去把 DNA 把基因当成是一首一首的歌，好、哦，所以我在整个录音带上面呢，要录非常多段的这个歌，听了吗？可是
对于任何染色体上的任何基因，有没有随时都需要使用的可能性？其实是没有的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在某一条染色体上的某一段落，如果这个段落的歌是我现在需要拿出来播放的，我只要截取这一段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它的意义是什么？RNA 存在的意义就是说，现在有一个基因是我正需要的。比如说，你现在开始在吃东西，你的胃应该要开始分泌胃蛋白酶。OK， 你现在没有在吃东西的时候，吃到胃蛋白酶意义不是很大，对不对？你现在已经在用餐了，所以胃蛋白酶应该要加强制造。所以胃蛋白酶的那个基因基本上它就会比较活跃。我看啊，所以这时候呢，当基因开始比较特定的基因开始比较活跃的时候呢，它会开始去进行一个过程叫转录。看到没听到这个名字？以 DNA 为基础来去制造 RNA， 这个过程叫转录。所以转录之后产生的东西就是 RNA， 而细胞核会暂时把 RNA 集中在这边。所以核仁啊，核仁这个区域啊，就是RNA 的集中场所，我看啊，以及将来 RNA 要工作的时候呢，它还需要有一些搭配的蛋白质，这些相关的成分暂时都放在核仁这个区域。所以，如果你要去凸显出这两个区域的组成成分到底本质上差别在哪边呢？核仁的地方比较偏重 RNA 啊，以及搭配相关的蛋白质。染色体呢？染色体的组成是什么？染色体的组成是 DNA， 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可是 DNA 不是纯 DNA，DNA 是绕在蛋白质上面，所以在核磁这个地方也会有属于它自己搭配的相关蛋白质。其实蛋白质只是因为种类的不同啊、事实上细胞里面哪里没有蛋白质？老师可以这样子讲，所以比较关键的部分就是说，在遗传物质 DNA 跟 RNA 这个部分的话，核磁跟核仁主成分是不同的。那但都不是百分之一百哦，因为既然 RNA 是透过 DNA 才制造出来的，所以当 RNA 还在制造的过程当中，它一开始是先出现在核磁，等到呢它把 DNA 上面的基因完整复制出来之后，它就被移到哪里去？它就被移到核仁这个地方去集中。然后等一下呢，后面接下来要去透过 RNA 做转译的时候，这个过程它需要一个细胞核的工具，所以接下来 RNA 就需要透过核孔这个特殊的运输管道送出来。好，所以细胞的生命中枢就在这边，看得到的，核膜看得到的，核孔这种东西，透过电子显微镜可以看到它的细节。Okay， 然后核里面，一般光学显微镜就有机会看到核仁。然后核仁以外就是核磁，所以这是构造上、组成的成分上大概就这样。这里可以接受吗？看、okay， 好，所以接下来的问题是。当我们去透过电子显微镜，因为细胞有一个麻烦，细胞里面大部分的东西都没什么特别的颜色。你看，像叶绿体那种是少数中的少数，刚刚在自己本身就有颜色，否则一般来说的话，你们以前也学过，你想要看清楚，细胞核的时候，一般通常会用一个简单的技巧，就是染色。为什么细胞核可以染色？它里面很凑巧的就一个东西叫做。染色体，就是告诉你它是一个可染色的化学物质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它又遍布在整个细胞核当中，所以有两个东西可以轻易的把细胞核里面的物质染一染。应该做过吧？杨小兰，我点你，你要讲记得是可以，杨小兰比较是的，我点你。那这两种染剂的话，对不同的细胞的染色效果不一样，这样子而已。这样 OK 哦。好，所以它是遗传中枢、生命中枢、生理代谢的中枢，所以这个中枢就这样子。以核磁来说，其实密密麻麻的，都塞满了那个染色体。这个空间没有很大，细胞核的直径大概只有2个微米，10^-6次方米，
所以你去稍微想象一下那个大小，基本上就是跟一般的细菌差不多，就一颗细胞核的大小跟细菌差不多。好，所以接下来，因为细胞质当中其他的东西都没什么特别的颜色，所以这下子造成我们观察上绝对很困扰。如果你去看一个植物细胞，应该还勉强；如果看过水蕴草的，应该知道，你直接去观察水蕴草，那个叶绿体的颗粒是非常清楚。对，可是扣除掉这种有颜色的，其他的东西不见得比叶绿体还要来得小，甚至比叶绿体大都有可能性。那问题就是没有颜色，所以这绝对会造成观察上的困扰。所以一般如果你要去看清楚细胞里面的构造、其他构造的细节，其实最好的观察工具还会是仍然是电子显微镜。原因在这地方，不是因为这些构造小，而是因为它真的太透明了。结果呢，在电子显微镜底下，我们发现整个细胞里面根本就是一个超级拥挤的状态。如果你去看那个细胞，每次在画那个各本在画那个细胞的时候，都会画的有点空旷的感觉。事实上，细胞里面是一个非常拥挤的状态。从哪里开始呢？从细胞核的表面就开始发生了。细胞核有外膜跟内膜，细胞核的外膜呢，这个膜它会向外延伸，延伸之后呢，它往外就开始发展成什么呢？一大堆。我现在为了要标示那个层次，所以让你看一下，细胞核的表面充满了这种东西，就是一层一层叠起来的。然后它是用膜做出来的构造，所以这个东西有膜。然后它的发展的方法是这样子，从细胞核外膜发展出去之后呢，它就开始折叠。所以现在看到的是一个很复杂的折叠构造，然后它还有多个层次，相邻两个层次之间，其实这边是有管道的，就是里面的空间是可以互通的。这种发展自细胞核表面的这个用膜做出来的构造，我们称之为
好的。原来这个东西它在干嘛呢？当初 RNA 是复制 DNA 上面的某一段的基因。好，那你现在把这个东西想象成，你们有没有看过录音带的读写头？啊 ，CD 读写头也是可以，但录音带比较容易说明这件事情。以前那种传统的录音带，基本上就是一个塑胶材质的袋子，上面有磁性的物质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它有一个所谓的读写头，就是你按下去播放键的时候呢，它那个读写头会把录音带夹起来，然后接下来录音带就开始转动，然后所以那个录音带经过那个读写头的时候，那个讯号就会被读出来。它有点像这样子，就是你只要让你只要把 RNA 交给它，它就帮忙把 RNA 上面的基因密码一组一组的读取出来。然后读完之后，它不是读而已，它会一边读一边去抓氨基酸，然后而且抓特定顺序的氨基酸，然后把这个氨基酸依照基因密码的顺序一个一个接起来。这过程有点复杂，我现在讲一个简单。好，如果你用录音带来看的话，我现在拿一个录音带放在你前面，你怎么样也看不出这里面到底什么歌。但我透过这个读写头去读取上面的讯号，接下来呢再播出来，你就知道我现在正在播录音带的这段是什么歌，听懂吗？所以你只听到那个歌，你看不看得到录音带上面的内容？看不到。我今天随便把任何一条 RNA 交给你，你也看不出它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。可是核糖体它就是那个很重要的关键，它可以帮我们把基因的内容读取出来。好，那读到底用什么方式展现？它一边读 RNA 上面的密码，一边把氨基酸以合理的顺序一个一个接起来，还记得那个氨基酸接氨基酸吗？ OK， 那个工作就是他做的。所以不要小看这一个构造这么的小，事实上只要是细胞它都需要这个特殊工具。好，所以核糖体的功能是什么呢？核糖体的功能我写在这地方，核糖体是细胞里面的蛋白质合成。所有细胞会用到的蛋白质一定从它开始，所以它是蛋白质的合成的起点。 OK， 你们都学过细菌没有细胞核，知道这个概念吗？细胞我们把它分成两个基本的类型，有核跟没有核的，对不对？有核的叫真核细胞，没有核的叫原核细胞，细菌就是没有细胞核，对不对？你看细菌连细胞核这么复杂的构造它都可以不要，可是细菌仍然无法抛弃核糖体，因为身为一个细菌它还是要表现生命现象，它还是需要吃到蛋白质，所以这么基本的工具哪怕是细菌也必须拥有。所以如果我们再回到细胞其实需要的三个关键组成里面，应该这样子解读：你要细胞，要包的细胞质，你要遗传物质，可是接下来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是什么？所有的细胞的共同特质就是有一个我们是没看到，但是它是很重要的，就是核糖。这个也是细胞必要的工具。一个原核，它可以没有细胞核这么复杂的构造，它是有 DNA， 但是没有细胞核。好，但是它还是没有办法抛弃核糖体。现在问题来了，我们常常发现核糖体会附着在内视网上面。好，一个制造蛋白质的关键工具。然后它使用了两个化学成分 ，RNA 跟蛋白质。这两个颗粒，用的化学组成只有两个 ，RNA 跟蛋白质。然后这么关键的工具附着在细胞的运输系统上面，所以要不要猜一下它们两个应该有什么样的合作关系？这是运输系统，这是合成东西 ，OK。你的消化道负责分解食物，对吗？那应该都知道你的小肠有表面有绒毛，对不对？所以绒毛是吸收养分的关键构造。所以为什么要有这个构造？因为这代表两个意义：小肠绒毛这样的凸起可以增加表面积，吸收之后，小肠绒毛底下是循环系统，所以呢，养分进入循环系统就可以做什么事？就可以把养分送给全身去利用。对吗？好，我这是一个制造蛋白质的工具，这是细胞的循环系统。所以我制造完蛋白质之后，把它送到循环系统里面，表示什么？我很有可能需要把特定的蛋白质送到特定的地方，对吗？好，所以这个过程当中，内食网其实它有参与
蛋白质的合成，跟谁合作？跟核糖体合作。OK， 所以蛋白质制造的第一个步骤一定是在核糖体手上完成的。如果现在这个蛋白质有特定的目的地的时候，它可能得先进到那个内质网里面去。好，这还只是步骤一，接下来这些内质网还会再做一件事情。所以我要运输系统，那一定表示我有特定的地方要送。然后结果发现呢，内质网在帮忙把核糖体，将这个核糖体制造出来的多肽链打包之后，它可能会以包裹的方式，细胞里面的包裹叫做运输囊泡，就是一个小泡泡用膜包起来的。内质网可能会以运输囊泡送到靠近细胞核，有一个看起来跟内质网有一点像，但是它没有跟任何东西相连在一起，它自己大概就是四到五层叠起来，这个东西叫做高基。这东西叫做高基试剂，然后高基试剂后来我们去验证它里面的功能，形状上很简单，一样透明的电子显微镜才看得清楚，不是因为它太小，一般来说的话太透明真的很难看得清楚。后来我们发现呢，原来高基试剂在这个地方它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，就是
这些东西全部都是来自于谁做的？当高基氏体做出的特定的蛋白质，比如说现在是酵素，而这些酵素它的使用的场合是在细胞外，那就把它们先一样比照内食网的做法，它把蛋白质做好之后呢，它顺便帮你包装，来顺便再帮你送到该出现的地方，它就一路把这些运输囊泡移到细胞膜这个地方，然后接下来呢，这些泡泡就会跟细胞膜接触，然后再接触这些地方呢，就会产生一个开口，然后所以原本应该是出现在泡泡里面的这些酵素，这时候就流到细胞外了。OK， 这个就是高基氏体的另外一个重要功能，这是细胞分泌作用。好，他把它做好的完成品，顺便包装，顺便送到细胞外去使用。Okay, 所以你的消化道的消化酵素都是从这样的路线做出来的。OK， 送到你的消化道里面去使用。可是问题是，有一些情况之下，我们可能会需要把食物不是在细胞外分解，是在细胞里面分解。所以细胞有一种办法，它会用细胞膜，然后产生胃阻，然后去把某一些细胞外的东西去进行。吞噬，然后吞噬进来之后呢，它就会产生液泡，你应该听过这个词。所以吞噬之后，液泡里面很有可能就是养分，然后呢，这些养分接下来跑到哪里去呢？所产生的酵素里面有两种可能性，一个是分泌出去使用，另外一种方式是等到食泡啊液泡当中，比如说像食泡产生的时候，它会利用同样具有酵素的泡泡，然后来去跟这个食泡两个结合在一起，两个结合在一起之后呢，酵素就开始跟食物的颗粒成分接触，所以这些食物颗粒就被分解。然后接下来养分就在细胞里面分解完，然后顺便被利用。那所以一个是工具直接丢到外面去，一个是等食物进来，然后在细胞里面去解决。所以万一是酵素是留在细胞里面使用的那个泡泡，我们把它称为叫做蛹体。所以蛹体的一个功能是消化，然后第二个功能是做。有没有看过那个青蛙的那个变态过程？尾巴不是会消失吗？它那个尾巴上面的细胞会来一招，就是自杀。在它很年轻的时候，它会利用它细胞里面的蛹体，自己把自己分解掉。OK， 所以这个工具现在呢还蛮热门的。我们发现细胞的自杀行为跟这个息息相关。OK， 但这也不过只是高基氏体制造的东西之一。另外一个很有可能是像这种，会分泌出去的特定的这个运输囊泡，这样子吗？那这只差一个东西，补一下就好了。有一个东西跟细胞分裂有关，它会放在细胞核的附近，它是一个两个颗粒、两个圆柱体所形成的，叫中心体。目前我们从诸多的证据显示，它应该是跟细胞分裂有关，可是植物细胞没有。然后它的组成成分只有蛋白质。所以再加上这个，那它的真实的功能或者是细节的部分，我下次有空再补充，所以我先把那个细胞大致上整个浏览过到这个地方，那细菌没有细胞核，所以其他用膜做出来的构造全部都没有，好吧，好，放完假第一天，但是没有空。